咳嗽了。有点感冒，有点开，你给我也买点药了。前两天我去药店看过了，不得要买。哦，不得算了，我喝点水就好。三妹，来也咳嗽啊，我就找点枇杷叶回来煮枇杷水喝。行，快点回来啊！好的。哇，看一下，冬天这么好的太阳，一边是蓝天，一边是白云，难得一见。这个老树好。好了，够了。先把这个洗一下。这个枇杷叶上面有好多毛，把它刷洗干净。洗了1个小时，终于洗好了，再把它剪了。好了，终于好了。放在这熬2个小时就可以了。看一下，熬了1个多小时了。好了，差不多了，把这叶子捞出来，放点冰糖，开小火慢慢熬。好了，这不就可以了。来，喝点枇杷水。好甜，喝喝。老爷，熬了2个小时了。喝喝。嘿嘿。